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 FU Super 频道，我是 Mini。我一直关注的一个博主孙宇老师之前做了一个视频，分享了20元以下的国内好物，所以呢，今天的视频我就想跟大家分享20元人民币以下的德国好物。那么首先我们从最贵的一款开始，就是这款 Essence 的定妆粉饼，相信经常关注博主的朋友已经对它非常的熟悉了。这款粉饼呢只需要20元人民币哦。同样呢，它还有另外一款是绿色的，那款是主打防水功效的，而这款呢它主要是控油，然后会给你的妆容产生一个比较雾面的妆感，粉质真的特别的细腻。虽然大家现在看它在我的手上是白色的，可是它涂在皮肤上以后会呈现一个半透明的这样的一个妆感。当你出油的时候，你可以用它来补妆。涂到手上之后呢，其实它不会给我们的妆感产生什么影响。大家可以看到两边的手，左边的是涂过的，右边的是没有涂的。可以看到它对皮肤的颜色是不会有什么影响的，只是会让我的皮肤变得更加的雾面一些。噔噔噔噔，第二款20元人民币的产品就是这款200毫升的防晒霜。你没看错，200毫升只需要20块钱人民币哦，而且它是30倍防晒，对于我们日常使用都完全没有问题了。它不但防 UVA、UVB， 同时还会防红外线，可以保护我们的皮肤细胞不受损。而且它还有一个特别大的优点是，它涂上以后马上就可以出门，不用在屋里等20分钟然后再出门。如果你着急出门的话，涂它肯定没问题的，涂上直接走就好了。另外呢，我觉得它特别好的一点是它有24小时的保湿功效，所以它其实涂上以后呢是那种特别水润的那种质感，就是它的质地特别像我们平时涂的润肤乳。推开以后是感觉水水润润的，不会很油腻，所以夏天用的话还是比较清爽的一种质感。另外它还可以防水，不要以为它本身的质地水润它就没有防水功效，它同样有防水的功效，所以夏天游泳的时候用它也完全没有问题。除了这些功效以外呢，我觉得它最大的优点就是既便宜容量又大，它足足有200毫升，随便你涂哪儿都不会心疼。像夏天呢，我除了露腿露胳膊以外，我还很爱穿露背装，涂满整个背我都不会心疼。这么大的容量，其实一个夏天用两瓶我觉得就足够使用了。而且它是德国本土最大的日化超市 Wolfsmann 的自主品牌的产品，所以在品质上我觉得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大家都可以放心的去使用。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这款同样来自德国品牌的妮维雅。妮维雅大家相信都已经不陌生了，它的品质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在德国也是非常受欢迎的知名品牌。这款这么大一盒的保湿霜只需要19块钱，真是非常非常的平价。虽然它是平价产品，但是我觉得它使用感上还是让我挺满意的。这款保湿霜它含霍霍巴精油还含维 E， 所以对于我们皮肤的滋润和美白都是很有帮助的。它就是一个特别软的一个质地，然后它同样推开以后会是那种非常水润的感觉，不会给皮肤造成任何的负担感。而且19块钱有200毫升这么多，另外这一款还有一个大罐的是400毫升，同样价钱也非常非常便宜。所以这款润肤霜我觉得全家一起使用也非常的合适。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这款德国的国货之光4711古龙香水，它已经有300年的历史了，只需要18-19块钱哦，不到20元你就能拥有一款世界知名香水，是不是觉得特别的划算？它的香味呢是那种比较中性的香味，不会特别的甜，然后也不是那种特别男士的那种香味，所以不管是女士还是男士使用都挺适合的。而且它的这个包装也同时传承了这种理念，200多年这个包装都完全没有改变，就是想要传承一种优雅高贵的这样的气质。这种蓝色配这种金色的复古包装其实现在也是非常流行的。那20毫升的容量其实我们平时使用也非常的方便，随身的放在包里，或者是出去旅行的时候带上飞机也可以，所以居家旅行必备，我觉得这款是特别的适合。那介绍完了小容量的，下面要来这一个大容量的了，就是依云矿泉水。依云矿泉水大家应该都特别的熟悉了，但是我觉得在德国它跟在中国是完全不一样的。虽然在德国它也是
属于矿泉水里边稍微贵一些的，但是这么大一瓶1.25升的矿泉水核算成人民币只需要13-14块钱，这样跟国内比起来是不是非常的便宜。它的口感虽然说好像跟我以前在国内喝的那些矿泉水没有太大的差异，但是这是依云矿泉水啊，就是感觉喝完之后突然感觉自己都变得浪漫了。只需要13块钱人民币就可以满足一天的水量，而且满满的都是矿物质，所以觉得这一瓶矿泉水在德国买真的非常非常的划算。接下来这款就是今天最物美价廉的一款爽肤水，200毫升只需要6元钱，没错，真的是6元钱。不要以为它便宜它就没有内涵哦，这一款爽肤水其实它有很多的优点。首先它不含酒精，特别的适合敏感的肌肤。另外呢，它还含有银杏和黄瓜精华，这样可以帮助我们更好的对皮肤进行二次清洁。每天洁面以后用这款爽肤水，让我们的皮肤更加的清爽。好啦，那今天推荐的这些德国20元以下的好物就到这里了。其实今天说这么多呢，就是想跟大家说，在德国大家都可以根据自己的经济实力来选择自己可以接受的产品。不是说越贵就越好，越便宜就越不好，其实每个人都可以在自己可以接受的范围内选到适合自己的好的产品。那其实今天我只推荐了这6款，但其实德国还有更多的物美价廉的好物，也希望大家在下边留言推荐给我哦。另外呢，最近打折季我还买了很多漂亮的衣服，那接下来我也会陆续的分享给大家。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记得点击屏幕下方的订阅还有小铃铛，随时关注我们的新动态。国内的小伙伴也可以在哔哩哔哩找到我们，在微博和公众号我们也会播一些我们的日常有趣的生活，没有关注我们的小伙伴记得去关注我们哦。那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